闽南语拼音练习单词奖编作，人工出版社出版，录音发行。第三课之一早起，二再会，三摘掉，四栽种，五酒鬼，六水灾，七坐车，八姊妹，九整理，十真济，11周围，12情形，13见证，14查户口，15水彩，16政治，17煎鱼，18珍珠，19蒸醪，20剪柳仔，21自爱，22制作，23争论，24滋味，25煎熬，26主人，27煮饭，28租厝，29祖先，30照常。第三课之一早起，二再会，三摘掉，四栽种，五酒鬼，六水灾，七坐车，八姊妹，九整理，10真济，11周围，12情形，13见证，14查户口，15水彩，16政治，17煎鱼，18珍珠，19蒸醪，20剪柳仔，21自爱，22制作，23争论，24滋味，25煎熬，26主人，27煮饭，28租厝，29祖先，30照常。